欧米克隆找朋友。小乐最爱和朋友到游乐园玩耍，溜滑梯、躲猫猫、堆沙堡都是他最爱的游戏。妈妈有交代他要把口罩戴好再玩才安全卫生。堆沙堡时太热了，呼吸不顺畅，小乐和旁边的朋友阿德都摘下口罩，这时阿德却一直咳嗽。阿德身体里的病毒欧米克隆出来找到新朋友了，耶！开心开心，耶耶！回家后他就发烧头痛，觉得不舒服，妈妈赶紧帮他做快筛。哇，不得了了，2条线是阳性，真是糟糕！小乐确诊新冠肺炎了。窗外仍然是玩乐的好天气，可是小乐只能和新朋友欧米克隆被隔离在房间里。欧米很开心，但他很不开心。妈妈每天按时给小乐吃药和营养的3餐，让小乐的抵抗力变强。第7天，小乐觉得舒服些了，妈妈再帮他快筛，结果是1条线，是阴性。小乐终于复原了，他好高兴。这一次感染新冠肺炎，让小乐被隔离了7天，不但身体不舒服，也让妈妈担心，还不能出去玩。他就决定一定要勤洗手，口罩戴好戴